大家好，欢迎收看《郑匡宇每天三分钟激励你》。我们这个节目呢，叫做《郑匡宇每天三分钟激励你》，所以我透过各个不同的主题，不断的在激励大家。我也收了一些所谓终身班的学员。那么终身班的学员呢，常常会有人呢，透过打电话啊，或者是跟我视讯，或者跟我约会面的方式，希望我可以提供他们一些啊，当他们低潮的时候，或者遇到一些不管是事业上啊、情感上的挫折的时候，可以有人不断的激励他。那我自己的想法是啊，这样子的视频或者来上我的课程，你可以学会一整套很好的方法，懂得在低潮的时候怎么样面对这个低潮，怎么样走出来，怎么样发挥自己更大的潜力，创造更大的效益。之外呢，如果说你觉得有一些关卡是自己过不去的，那么当然我很欢迎你来找我。于是呢，我在2月份呢决定要开设这个自我激励的课程，希望把我所有会的方法呢一次都教给你。让你除了可以激励自己之外，也可以去激励更多其他的人。拿我最近来跟一个学生激励的一个经验跟大家分享。他跟我说啊，他在他的职场里头呢，会遇到一些很多人好像这些职场里头其他的同仁好像某种程度上是结合在一起，有一点排挤他。那这个时候他应该做一些什么事情？好，面对这个问题哦，我请他看清楚他现在所身处的这个职场有一些什么样的问题？就到底什么样的原因会造成他在职场会排挤呢？因为我要保护我的这个学生啊，所以我不可以告诉你他是谁，或者他面临什么样的情况。但我希望这个方法呢，能够让在看这视频的每一位，你都想一想，当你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你有没有看清楚这一切问题的本质还有真相呢？所以我跟他分析过后呢，我告诉他，其实很多时候，问题呢在于你自己。怎么说？你对于这个职场的要求是：我只要来这边，每天做好自己分内的工作，我不要跟这些同仁有太多的接触，时间到了我就下班，然后呢，把下班时间全部来做我自己的事情，这是我要的人生。还是你选择了你来这边工作，你还希望每个人相处的和乐融融，大家说的是同事还是朋友？如果你选择是后者，那么你本来就有可能会遇到别人不想跟你当朋友，别人不喜欢你这个人，然后可能排挤你的情形。所以这个时候，你应该要看清楚这整个事件的真相，这整个问题背后真正的原因。然后呢，怎么样？你可能可以选择第一个，就是呢，让自己只是去这边这个职场上把该做的工作做好，其他时间就不要在那边花太多的时间还有精力了，因为我们不可能让每一个人喜欢我们。有时候我们在职场就是会因为一些误会，就是会因为有一些种种的问题，那么其他的人会结合起来，某种程度上排挤你。如果你看清这一切问题的本质之后呢，你就会选择一个对你最好的处置方式。所以我的课程呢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方法，希望大家在不管遇到任何问题的时候，你都有这种看清问题这一团迷雾背后的真相，找出解决的方法。欢迎大家来上我的课程。